想要鹦鹉的毛色好，看起来有光泽，没有压力纹，这几大营养啊，千万不能少。鹦鹉从大半毛开始就可以学吃了，这期间给它们增加营养，蔬菜水果是不可少的。日常可以喂的水果有苹果、香蕉、橙子、哈密瓜、西瓜、葡萄。蔬菜这些平时可以搭配胡萝卜呀、菠菜呀、玉米、西兰花呀、辣椒啊、南瓜这些。但是需要注意的是食物不同，处理的方法也不一样。像香蕉最简单，剥掉皮就可以吃，玉米直接给生的就可以。但苹果籽是有毒的，在给鹦鹉投喂之前啊，一定要把籽去掉，切成块给它们吃，或者像我这样用专用的这个水果叉挂钩给穿起来，挂在笼子里给它们吃。尤其是胡萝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对鸟的肠道啊特别好。给鹦鹉适当的投喂果蔬，可以让它们的羽毛更加的鲜艳。但是在吃之前呢，一定要洗干净，去除农药的残留之后，再给鹦鹉投喂。最后要注意的就是水果和蔬菜，一周啊喂个2-3次就可以了，千万不要喂多。喂多了的话，它水分太多，就很容易造成鹦鹉拉稀。这个水果叉挂钩啊，特别的方便好用，304的，这样挂在笼子里面给鹦鹉吃，又干净又卫生。同款水果叉挂钩，咱们视频左下方可以下单。